对，我们以前这样数。好，最后就稳稳的拉，稳稳的拉，然后靠在你的手握住，靠在你的脚上，你就稳稳的拉，不要硬拉，稳稳的拉。然后最后一下要这样子，它才会比较平。对，可是你看我这有磨歪嘛，这里会有一些粗糙面，我们会用那个锯子把它刮干净。对，就是内外都稍微刮干净。这个刮干净呢，是因为它也会产生一些那个凹凸不平跟空隙，所以尽量挖干净啊。上面有水管柄吗？不好意思，我这次没有带我的工具啊，我工具在花里的另外一个地方。好，有平吗？没有平，没有关系，试试看。可以用火烧吗？哎，不行。用砂纸去磨吗？可以。不是很浪费时间。对，不过没有关系，没有，勉勉强强可以啦，勉勉强强可以。对，好。然后这样子进去，它基本上就不会差太多。通常我们就是把它先调整好方向，然后再把它转紧。对。那个快速接头拔不起来，它还可以转吗？还是不行？可以，快速接头只是固定它，让它吃进去，然后管子会拔不出来。但它后面这个旋紧就是它就是一个，可以松开让它就是像一个胶布一样，把它缠住抓住。对，所以它最后是靠这个力量把它整个包起来。对，然后你只要把它转紧就可以。我的方向错了，好，然后你回来。对，然后理论上它就会在我们要的25公分的位置。来，我们量一下，来验收一下哈，验收一下，不然就是直接量这里，差不多25公分。误差，照这种做法，误差不可能超过1公分啦，0.5都很难。我看一下，这里大概是我没有做得很好，24.5，好，对。所以大家可以试一下，另外一边也要让大家试嘛。另外一边，总共我们还有要做3条，好，然后这是第一条，我们要做总共4条，然后我们其他是3条，对不对？那我是看我们台中水电师傅他做完第1条之后就不会像他这样做了，他就把这个管子拆下来，然后直接把它做标准尺了。对啊。哦，你要直接做标准尺？不是，因为他们一次要做20排啊，所以他们量完第1条之后，好，他们就会把它拆下来。好，然后第1条，然后另外一个画，然后就看他们要裁40条啊。好，所以他们不会每一条都这样量，所以呢，所以我们剩下3条呢，我们就大家自愿就是有3个人的，就是我们秦伟，我们就旁边看，然后你就是按照这一条，然后去裁切，然后锯子锯一下啊，要小心，然后把它锯3条下来。有没有3个自愿的？